嫌冷。妖孽。大将生来胆气豪，腰横秋水雁翎刀，风吹驼骨山河动，电闪旌旗日月高，天上麒麟原有种，血中蝼蚁岂能逃，太平待诏归来日，朕与将军解战袍。去，这不起哄活不了是吧？啊，好吧，感谢现场这么些朋友来捧我，有男的有女的啊，有黄头发有白头发的啊，各种岁数都有。你说你们老这么支持我，值吗？这玩意儿啊，我也这么觉着。说书说相声得有人捧啊。前提是就是你得努力好好的干活才值得人家捧你，听一回后悔三天，多的想多的寒心，就别干了。这行难就难在这儿了，一个说相声一个说书，站在那儿谁也替不了你，在后台老说这话，天大能的一出去，天王老子也救不了你，而且在台上脑子要说一有空白，那个勒死也回不来。难就难在这儿了，得全身心的劲儿全卸下来才行，当然太卸下来也不行啊。那个啊，那个不是全身心的问题了，测测骨头什么的，都是没少听我们的，拿眼一打几乎我都认识，连名我都叫得出来啊，张建国啊，李美丽啊，就孙胖子，对不对？你看看，一喊就答应。你们不能这样，因为老这么聊天的话呢，会耽误你们听正文啊。哈，你们要早说，我也没事啊。聊点闲白更踏实啊。这些日子咱们说这书呢，又是降妖捉怪，不是封建迷信，这是中国的传统文化。你就跟西游记似的，西游记啊，聊斋啊，子不语啊，夜雨秋灯录啊，这些东西其实您细细的琢磨，说的是妖精，其实讲的是人，你细琢磨吧，你们琢磨出来告诉我到底为什么是这个样子。上文书讲到哪儿我也别问你们了，我怕我问完了你们说忘了就难看了，这玩意儿你再问一次再给你们一个机会啊。我还没问呢，时间都耽误在你们的身上。我真看见有给我发私信的，说那个我自己一边听着坑王驾到，一边看着表，我算这闲白说多长时间了，说我这心在滴血，说的我热泪盈眶的啊，就不改。为什么呢？一上来就说书，一点意思都没有，啊。因为你得给我一个思考的过程，我得想我上回说到哪儿了，说着说着呢我可能就想起来了，哎，两句话带进来有可能又支出去啊。这咱们这日子就这样，你们也习惯了啊。上文书咱们讲到张天师来在了淮安府，是这儿吧？是。那个角落好像回音很大，嗯，一个我想了又想啊，这个节目我不准备给你们说完啊，啊，你们同意就好，因为什么呢？要说完了，有违我坑王的名声。这个留点呢，可以说点宋江，宋江说点呢，再说点包公，你说呢？就这几个坑，咱来回跳。有利于身心健康。我外边碰见观众，郭老师我真佩服您，怎么背下来的这么些话，说的我都臊得慌。对，就是背的，
我们都有书，每一个字儿都得背。20年前电视台，我瞧见一个德高望重的评书表演艺术家，也是做什么节目，艺术家刚一下来，来热心观众，哎呀，老师，我特别喜欢您的节目，我在电台也没少听您的，电视您录了电视评书我也爱看，我开始学习评书了，那个是不是需要买一本您的书背啊？艺术家，对，你就回去背吧。我心说真缺德，你知道吗？就把人孩子坑死啊。那个背书那孩子今年估计也得30了，也不知道他活得好不好。说书不是背书啊，这个是最坑人的了。为什么叫说书？用我的嘴，我的脑子，把我心里想说的东西讲出来，这叫说书。不是说来一本我照你字字背，那玩意儿谁活了啊？你那是欺负观众不认字儿啊，用你背啊，是吗？难就难在这儿了。抒情戏里啊，上文书咱们讲到淮安府大码头边上，天师这船到了，20来岁那也不行，人家叫张天师啊，叫张老师就差着了。啊，你想啊，一来老师能怎么着啊？天师啊，码头上大大小小文武官员都到了，为什么都到？您记住那四个字儿：如朕亲临，就跟皇上来了是一样的。得接远接高迎，头里站着淮安府的知府，后边大官小官各个部门的负责人，乌泱乌泱好几百人，老百姓就靠不了钱了啊！为什么呢？有官兵啊，护着点，一个是怕伤着天师，一个是怕伤着这些个官。其实天师倒不怕，你说你弄个匕首往跟前扎天师去，那你也是作死。天师不在乎，这大小官员害怕呀，知府挨一刀哪受了啊？护着，后边后边走，往后站。那谁家孩子还哭呢？那摔死，快！去去去！那骡子车报反二去，快点！厉害呀、啊！啊，厉害！就说这意思吧，清静。天师有打这船里边，船舱出来，站在了船头，先冲着码头上一拱手，20来岁。长得还挺精神，单眉细眼，大眼角，微微的有点胡子茬，两旁边站着几个发官跟着他呢，就神仙档次不一样啊，伺候他的有几个法官啊，叫发官，我们就后边站着伺候着。这一拱手，码头上大小的官员也都跟这儿恭迎天师。就这么会儿功夫，又打人群后边，冤枉啊！不能有别人呢。满中，满大爷来了，啊！那么说这机会太好了。等天师要下了船，你就挨挤不上了。人家那一见面，大小人就来，快来接天师一上轿就奔衙门了，你就到不了跟前了。就是这会儿功夫合适。连喊往前就冲，老爷不用拦着，有差人呢，要死坏了没看住，就怕这个啊，一把就把老头拦住了，别喊别喊别喊，那吵吵起来还了得呀，这一乱都回头。知府心里不是滋味，怎么呢？不好看呢，对不对啊？你这事闹得我这地面上不平静，这个万一天师进了北京，见了皇上，皇上一说这趟怎么样啊？都挺好啊，地方上哪儿不错呀？哪儿都挺好。哦，想起来了，到淮安那儿啊，有人呢喊冤。皇上说那准是淮安府治下有问题呀、啊，那这官就算倒了霉了。就怕这，哎呦！那一回头一瞧，那儿乱套了，地上有土啊，黄土垫道。想当年没有什么，咱们现在说沥青啊、水泥，那年头哪有去？来了这个高贵的人呢？净水坡街，黄土垫道。为什么净水坡街呢？泼点水啊，压压那浮土，省得爆腾。北京城又当如何呀？说一刮风，北京城想当年甭管是清朝还是明朝，那整个全都聋了。一下雨，地上那就踩着跟墨盒一样，哭唧哭唧的。
没有说青石板呐、什么这个水泥道啊、沥青没有，你以为皇城里边呢？所以说铺点黄土，为了迎接真人，接这位天师，在黄土上这几轮一撕吧，那还不暴腾起来，噗一下子乱了套了。师傅回头，哎呀，讨厌！一回头这表情带出来了，后边大官、小官、文武官员好些个呢。都往这儿看，就有人把这老头摁在这儿了，摁在这还不老实呢，冤枉啊，冤枉啊，天师啊，天师，你救命啊，喊出名来了，啊，天师站在这儿，来呀，来呀，还没有法官，再跟他们说，让喊冤人船头回话。有人说这天师你能管了这事儿，您放心呢，妖精都能管，何况是人呢，对不对啊？这会儿要是一装傻，地方官把人弄走了，这事儿就摁下了啊。来喊冤人船头回话，因为人家喊出来了，天师就是奔我来的。嘿，跳板搭好了，有人下来，谁是地方官呢？啊，卑职淮安府在此伺候。天师有谕，有谕，口谕啊！天师有谕，喊冤人船头回话。是是是是，来来来，快带过来，带过来！你这就没办法了，这事儿不能藏着，不能掖着。淮安府的知府陪着，跟这老头一块儿上了船头。有人搬了一把太师椅，天师坐在这儿，打一旁坐，让知府坐下，这才把喊冤人带过来。撩医生跪在那儿了。眼泪汪汪的，怎么呢？激动了，又终于看见他了，看见他了，我们家这官司有救了。往上叩头，小的参见天师啊，活神仙，您救命吧，快起来起来起来。哎，是是是，谢谢您，站起来了。淮安府看了看，你是哪儿来的呀？啊，要告什么人呢？天师在这儿呢。啊，小心回话。怎么叫小心回话？该说的说，不该说的别说，小心回话。是是是，大老爷，那个小的我从盐城县而来，只因我家公子遭人陷害，羁押在县衙，故此月牙告状。知府心里咯噔一下子，你瞧，你以为什么来什么，月牙上告，没法弄啊。在盐城县跟这老头之间，当然是盐城知县跟知府关系近。这要是在大堂上没别的，先打40。嗯，这么一愣神儿，天师乐了，哈哈哈哈，休得惊慌，少要害怕啊！你说说吧，家里出什么事儿？是我跟您说，他是如此这么般，这么般如此，咱们就不倒书了。就把之前这案子说了一遍，都说完了，天师点点头。嗯，盐城县，是盐城。哦，天师站起来了，在船头站起来了。知府大人，知府也起来了。哎，啊，天师，这个方向是盐城县。可能吧，他是神仙啊！一瞧方向啊，哦，这边是，他哪懂啊？可能吧哈，啊，您说是就是吧啊，就是啊。老头点点头，没错，没错，没错。天师，那个这方向，我就从那方向来的，盐城就在那个方向。嗯，好。你怎么来的？我雇了一个小快船儿，啊，小快船儿。什么时候出来的？昨天晚上，啊，我就到了这儿，迷迷糊糊的，似睡似不睡的，我就为等着您，还真等着了。哈哈哈哈，行，那船在哪儿呢？我那边码头那边拴着了啊。我跟人说了，我说可能得住几天，他也许那船还没走，也许还在那儿了啊。好。还找你那船去，坐船回盐城，你等着我，我的船随后就到，你放心，此事
我与你做主。老头咕噔就跪下了，梆梆的磕响头，我谢谢您。哎呀，有您这句话我就踏实了，我就踏实了啊，这回行了。那个盐城县的狗官啊，淮安府的狗官。知府啊，坐着直嘬牙花子，你还没做好梦吗？这不是啊，我招你了，我惹你了，亲叔啊。可这会儿也不能说别的，同着天师呢。老头磕仨头转身顺着跳板下去了。这儿回过头来，天师跟这个知府得聊几句，人家大老远接你来了，说这么几句客套话，最后说了，尊府请回，您刚才也看见了，我呢暂不到淮安，我要先去盐城断此奇冤。是是是是，那这样吧，卑职我情愿陪同前往，我得跟你一块儿去。第一，出于礼数，这是奉圣旨到这儿的上仙。第二，不踏实，我得到那儿看看盐城县到底怎么着了，真有点什么事儿，我也好心里明白点。卑职我愿陪同前往。好，有劳尊府。来人呐，四个法官在，吩咐一声，拨转船头，咱们赶奔盐城。船掉头奔盐城，码头上这些位就算白来了呗啊！本来还想好了啊，认识认识天师，人船走了，文武过关就只能站在码头这哈，保重啊，一路平安，到那儿来信吧。这回去了，这帮人坐船走奔盐城县。小船先到的，船小好掉头啊，老头先回来的，哎呀，精神状态就不一样了。回来之后先奔县衙门啊，差人们一瞧，嚯，又来了啊，我们给你们大少爷伺候的不错啊，你那点钱算花对地儿了，昨天晚上好家伙，光烧鸡买了四十来只，县衙闹黄二郎的啊，烧鸡买四十来只，哦，我还有还有，给您各位这上下这打点嘛，这个钱没有数，老得花钱，又让人把这满庭芳请出来了，少爷你放心吧，有我呢啊，如此怎般怎般如此，我已经去了淮安，现如今天师大人来了啊，天师能断咱这案子，高兴。说完了他得先回家，你不能跟这儿等着呀，晚了这么一个多时辰，现在说就俩钟头，大船就到了。此地的地方官也惊动了，怎么呢，来人了，一个是上司到了，一个是天师到了，盐城县知县赶紧带乌纱穿蟒袍准备好了，带着所有人码头边去接去，一会儿功夫打大船上下来了，介绍一下吧啊，知府他认识，顶头上司卑职这儿有礼了，还起来吧，给介绍一下吧，张天师到了，哎呦，赶紧跪下磕头，客气话不用说，先请到了县衙。来到县衙，坐在哪儿呢，大客厅，天师坐在上边啊，两边呢是知府跟知县，有人献上茶来，茶罢歌盏，得说正事，为什么要来，为了满庭芳这案子，说来说去说满庭芳这个人在不在，现在我们这班房羁押，好，贵县把他带上来，我要问一问。好的，由打底下就把这满庭芳带上来了，上来磕头，天师一瞧这孩子不错，文质彬彬，整个的状态看着呢是个好孩子，起来起来起来，哈哈哈哈，你叫满庭芳，正式学生，好名字啊，哈哈哈哈，坐那儿坐那儿坐那儿，是是是，给个座。满庭芳心说这官司算行了，为什么呢，让坐着，坐在这儿了，嗯，你有一个结拜的哥哥叫杨小雄，是已经死了啊，我听说了，嗯，你最后见他是什么时候啊，跟天师回我们那吃饭的时候见最后一面，然后他吃半截他出去了，把他媳妇就托付给我了啊，然后再进来他就没进来，因为他就在盆里头了啊，哦，那天喝的什么酒啊，喝的
喝的黄酒，他准备的有烧酒跟黄酒，啊，但是烧酒我没动，我觉得劲儿大。过去那酒啊，蒸馏的技术不像现在是那么先进，所以说像武松连喝18碗，没有多少度，比啤酒啊度数大一点啊，就落一胃口大，不是多有酒量。你现在那抄起来俄罗斯那烈酒那喝，你喝呗，喝完之后老虎都不吃你，嗯，酒味太大。所以说喝黄酒，尤其是江南地区嘛，黄酒养胃，我喝了点黄酒，哦，有量吗？不行，我差着啊，哈，都吃什么菜了呢？哎呦，忘了，你想想吧，孩子，啊，事关重大，你想一想吧。嗯，我想想啊，有凉菜，有热菜，有饭菜，有汤菜，嚯，伺候的很周到啊，啊，桌上的菜，你们几个人都吃了吗？都吃了吧？他们俩，他夫妻二人有没有没吃的菜呢？没有吧？哎，有我没吃的菜，有你没吃的菜，什么呀？甲鱼，对对，有甲鱼，一大盘儿。我原来最爱吃甲鱼，我现在忌了，我不吃了。好像是我们这杨兄他都吃了。他媳妇儿吃了吗？媳妇儿没吃。嗯。贵县，问你知县，知县站起来了，卑职在，啊，您有什么吩咐？现场查看了吗？都看了。他说的这些菜对得上吗？是，刚才他说的，我想了想，确实，啊，我们仵作到现场也都看了，菜样是都对，嗯，吃完之后这人就化为血水了，反正是但具体闹不清楚，反正化为血水了，哦，血水呢？哦。那个血水里边的骨头我们都捞出来了，也拼上了，就是一个人头发也在上去，血水呢院里刨一坑我给他埋了。哦，他们家在哪个方向？出了县衙就往十字路口那边走，然后往那边拐弯，没多远，那就这县衙这跟前几趟街不大啊，那个方向在那儿。嗯，天师站起来了，就奔着指着方向看，这屋这仨人都愣啊，怎么眼神太好了啊，也没人敢说话，看着就5分钟坐下了。满庭芳，天师，你是个好孩子，打小都这么夸我。嗯，行了，你是被冤枉的，啊，杨小熊的死跟你没有关系。哎呀，天师啊，明察秋毫啊，您就站在这儿看会儿就看出来了是吧？我站这儿看不是看的你，哦，是您看，这有什么可看的？心说呀，啊，那您看的是，连知府在知县也都站起来了。天师，哎呀，您方才您看的是，我看的是那盆血水，这没明白啊，属卑职等才疏。学浅，您给指条明路啊，什么意思？一脑袋浆子，实在是听不懂。毛病就出在吃的那甲鱼上了。你们吃的那个不是甲鱼。满庭芳摆手，
天师，我拦您一句啊，您说的不对，是甲鱼啊。你这孩子怎么犟嘴呢？刚夸你好孩子，不是这端上来我看见了，这就是那个玩意儿。我原来最爱吃这个，我现后来我就忌了，我戒口了，不吃了。那我还能认错吗？你呀、啊，你还是真认错了。知县知府站起来，这天师犟嘴啊！天师说的对，那个不是甲鱼。天师看看，那吃的是什么呀？是吧？那谁知道啊？那个我啊，知府知县站好了，也奔那方向看。天师说：“俩人坐下吧，啊，看到死也不知道。这个东西它单有一个名字，俩字儿的名字，它叫清福。”这仨都愣了，你看我，我看你，满庭芳直挠脑袋。天师，清福这是动物的名字吗？此物的名字叫清福，长得跟甲鱼一样，唯一有一种区别，它是三个鼻孔。知县点点头，哦，这是多出一口气的玩意儿。民间说嘛，仨鼻子眼多出一口气嘛，啊，哦，是这个东西吗？这叫清福，对，跟甲鱼一样，三个鼻子眼，名字叫清福，剧毒，吃完之后尸身化为血水，而且这血水泼在地上，或者你把它埋了100天之后，它能恢复原样，还变成一只青蝠，啊！为什么我往那儿看呢？贵县卑职在，打发人去，把那坑刨开了，看看我说的对不对？哦，是是是，卑职这就安排人，打这儿出来，吩咐人你们去一趟吧。那天谁弄的那个血水啊？说我弄的，你们去赶紧刨，看看怎么样了吧。走吧，干活的去了，带着铁锹直接到那院，到那儿就刨，啪啪啪刨，刨完之后愣了，原来是一堆血水嘛，一泼嘛，坑底下有一东西并不完整，大概的样看得出来像个甲鱼，三个鼻子眼儿，拿上来找一铁簸箕端着他，这儿回来了，到门口跟老爷回，我们回来了。知县先出来拿来，呦呦，看我看看，低头一瞧，三个鼻子眼罢了，神仙啊，你们等着，转身进来了。天师，活神仙呐， 啊拿回来了，拿回来了吧，端进来，哎，进来吧。差人打外边端这簸箕进来了，这几位都过来看，还没有完全长成，三个鼻子眼儿，啊，您说太对了，还没成呢，是，百日之后恢复原样，现在还没成呢，那您看这个东西呢，放火烧了它，放火烧了它之后再掩埋它些灰就没事了，留着它，永远是个祸害，老得害人，哦，是是是，赶紧弄出去，弄出去啊。好吧，有人端出来找地儿之后，咔嚓咔嚓切碎了，放火烧，烧完之后把灰找地儿一埋，咱就不管了。这都弄完了之后，说那您瞧，这么说满庭芳冤枉了，冤枉了。那咱们这案子呢？天师乐了，案子还没结，请贵县升大堂待刘氏。刘氏是谁呢？就他那嫂子，传吧，帮点升堂。知府知县都做好了，由打底下有人喊了一声带刘氏，这刘氏袅袅婷婷就走上来了，啊，这一走道啊，风吹荷叶雨打芭蕉，扭着秧歌就来了，啊，
哎呦，听说了，怎么着那雪变一大王八呀，真奇怪呀，哎呦，谁想到的事儿哦。来了堂上飘飘下拜，小夫人这厢有礼。话音刚落，又打屏风后边张天师出来了，妖孽哪里走、一道金光，刘氏没了，大堂上都傻了啊！知府知县都过来、怎么了？这出什么事了？其实刘氏跳井的时候就已经死了，就在那一刻，这个妖孽附体在他身上，捞上来就是妖精了。哎呀，恳请天师降魔，您不能惹了祸，您走啊！您想办法，这个把这妖精给去了。三天门下，王天官速速临凡。一眨眼功夫，七太子顺着这个井底奔海眼，出了海眼就进了海了。这七太子缺了得了，这解也不拿着，跟地上拉拉着啊，乐嘎嘎乐，在海底来回跑，后边这傻子就追。哎呀，到最后啊，妖精说我实在受不了了，欺负人啊，欺负人，我走了。顺着井往上走，一探头，王灵官在这等着呢。妖邪大胆！更多相声音频下载，请百度搜索"彭豆网"。